说国话。今天我们接着说此花无日不春风中酒樽的上色。酒樽的这个颜色，咱们以这个山绿色为主。现在呢，我们先调整一个山绿的一个色彩。单独用这个山绿的时候，很容易比较亮，所以把这山绿加上少量一点的花青。注意，山绿色加上少量的花青色，但还是以山绿为主。咱们在行笔的过程当中，需要产生一些这种灰白，我们可以用这种侧分，这样扫着去处理。这个颜色如果涂的比较薄，咱们可以再进行第二甚至是第三遍的一个调整。现在我在表现过程当中看，我把一些这种灰白故意的给它露出来一些，这些地方我都可以给它添上一些这种赭石色，把它这种做旧的感觉表现出来。看两边咱们皴擦的时候稍微的实一点，由实到虚给它带进去。扫进来，适当的产生一些少量的这种灰白，因为咱们这种干的笔触先画出来的时候还是比较容易去处理的。一旦咱们如果先画赭石，可能在皴擦的时候这个灰白会显得特别不自然。先用这个颜色有浓淡的层次给它扫进去之后呢，咱们再用淡一点的这个山绿色再一次稍微的给它扫进去，扫进去一小部分，尤其这种层次灰白不要太多，赭石咱们也不需要加的特别多，破一破。下边的也是有些曲式变化，扫下来，适当增添一些灰白。里边颜色，包括这个它一个顶端的颜色，故意露出来一些这种虚的边，也会咱们拉比较深一点的赭石色，比它稍微淡一点，去调整一下。对剩下的这些灰白当中，咱们再去完成的时候，就可以带上一些这种淡一点的赭石色。这边呢露出来的一些结构，咱们可以用这种赭石给它扫上一些。如果想画的比较细致，其实这个酒樽咱们可以画的很久，半个小时左右。把这种边边角角适当的给它勾上一些这种干净一点的赭石色。扫这个颜色，它出现了一个干的笔触，是比较自然一些的。这是一个色的处理。如果想刻画的更加细致，没事的时候自己可以再去调整，再去加重，或者是把某些单薄的小细节也给它刻画的很细致，都没有问题。来，之后呢，咱们检查一下画面当中，看看哪还有落下的一些地方。我们可以先把上方的这种小嫩叶也给它带上。
我先调整一下我的这个黄绿色，注意咱们来上这种黄绿，笔尖可以来上淡淡的这种曙红色，黄绿色藤黄加上这个花青，再加上一点这个深绿色，薄一点以藤黄为主，以及略带曙红。咱们可以在这顶端上，在这个夹缝之中补上30片小叶片，看一下嫩一点，喜欢偏黄色多一些，咱可以多用藤黄；喜欢颜色偏嫩绿一点，咱可以多加上一些这种深绿的色彩。往下来补充，有大小的关系。之后呢，这些花下方其实都有这个花萼，花萼的颜色咱可以用这个藤黄、花青和少量的一个深绿色，咱可以画得略深一点点。有些地方咱在表现的过程当中，像这种小花苞的花萼是比较明显一些，咱们拉近一点，往里边去补充。头上尖，两边的宽，咱在处理过程当中也是有这种长短的关系。两边下来由粗到细给它提上来，有这么3-4个小的尖来表现。它旁边还有些小的花苞没完全展开的，头上带有些这种小的尖包裹住的，插进去。这是没完全展开的这种小花苞，以及在这个叶片当中，咱们也可以给它夹杂上这个2片，完成。最后呢，咱再去补充里边的一些红色，剩下的是什么呢？这2朵花虽然是开的比较大，其实现实中咱们见不到它的一个花萼了。我在笔尖上来上淡淡的曙红色，给它垂下来这么2片。由粗到尖的这种小的萼片，咱可以是略长，有长短的关系，来表达的丰富一些。这个上方呢，咱也可以给它垂上这2笔，之后淡曙红，浅一些，有些浓淡这个层次，咱可以往里边去给它补上里边的这个小的花瓣，藏在这种小地方。这个漏了，这是目前咱们对于花的花萼，包括这个小花苞的一个花萼的处理。剩下的就是往里边再去穿插枝干了。如果一次性说完，又要达到20分钟以上了。为了能够顺利导出，就说到这里吧。余下的我们下期再说。